天灵，我怎么又输了？来，谁收到？你懂不懂什么叫怜香惜玉？见好就收，枪打出头鸟。我只知道愿赌服输。好玩。生气，张嘴。 是师兄，他说晚上来看我们。不用来了，医院9点之后不准探视。我发现你这个人很奇怪。哪里奇怪？你是不是不喜欢师兄？我为什么要喜欢他？你是我见过的唯一一个不喜欢师兄的人。 那很快就不是唯一一个了。还有谁啊？你啊。我为什么不喜欢师兄啊？这叫做夫唱妇随。幼稚。又给谁发？若薇，你不是说医院9点之后不能探视吗？我让他不用来。不用跟他发了，他不会来的。你怎么知道他不来啊？温故跟我说了，他今天有篮球赛。 你猜的真准啊！你看，亲爱的，我家姑姑，姑姑，我家姑姑晚上有篮球比赛，我要去给她加油，就不能来看你了。哎，你看看这杨若薇啊，自从谈恋爱之后，把见色忘友四个字演绎的淋漓尽致。那不来正好，我们继续来。不下了，我饿了。饿了。今天大姑不是带了很多吃的吗？没吃吗？ 慢点，又掉弦。好久没有这么疯过了。想想这么疯过，还是小时候呢。你小时候就这么疯啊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好久没有这么纯粹的开心过了。想一想，好像还是小宝那个年纪。 小小少年，很少烦恼，眼望四周阳光照。